证交所有公布上新的就市公司员工平均薪水的统计，中营因为航运加业，所以平均的薪水是421万，是排第一的。若前10名当中，半导体产业占8间。另外调查嘛发现讲，调查尾的9间公司，这员工的薪水中间的金额拢无到40万，若大部分拢是传统产业。去年航运大赚钱，员工辛苦做工课，薪水嘛有起。证交所公布上市公司2022年度非担任主管职务，全市员工薪水的平均数甲中位数。中营以421万3000块排头名，第二是联发科374万7000块，前10名除了中营甲阳明，其他拢是半导体产业。真的是人家讲的，就是怕入错行。最近这10几年来呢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产业之间的差异越来越大了。那种低薪服务业，你在怎么样努力工作，你的薪水就是低。好，那这些所谓的科技业呢，它哪怕我刚才讲像台积电，它的作业员薪水搞不好比一般的这个内需服务业的主管还得高。那这就是行业别之间的差异。调查嘛发现讲，同款是泛科技业的光电股、明旺科。员工薪水的中位数敢若32万1000块，也若百货业的三商加工、观光产业的万向来，下到薪水的中位数嘛拢无甲40万。面对产业薪水低，经济部长王美花表示，政府伫疫后特别条例大力辅助中小企业集团转型甲数位转型。希望相关的包括服务业跟制造业呢，都来利用政府的这些辅导跟辅助的措施，提升他们的竞争力。那也就是希望中小企业也都能够提升它的品质。学者认为讲，薪水低是各国拢伫面对的课题。政府除了提高基本工资，对薪水较低服务业，嘛有做真侪补助的措施。不过补助的时阵，产业嘛要升级转型，而且用职业训练来提高劳工的劳务价值。互补贴期间结束了后，劳工的价值会当得到提升。互企业愿意补差价，毋是每一届面临卡手无够的问题，都希望政府引进员工，安尼电对互台湾薪水低的问题恶性循环。记者综合报道。